后来乡亲继续来关心进口卵的问题。台中市政府查到台里甲台nghệ两间的业者，甲进口卵拍线分离做2亿，但是煞甲产地标示是台湾，防移送经办。不过两间业者发冤枉，讲因为进前无处理过进口卵，搁特别问农业部甲畜产会产地要安怎标示。对方回应讲，这个进口卵处理做2亿，这符合实质转型，所以产地就是标示台湾。农业部甲畜产会是出面来承认，讲误解这个法令咯，已经要求业者甲产地改倒转来进口国，而且所有造成的2亿嘛拢无流入去市面。台中是安徽人员稽查代理甲台nghệ两品食品公司，因为这两间业者将巴西甲土耳其进口的鸡卵做成冷冻卵汁了后，改将产地标做台湾，涉嫌标示不实，违反着食安法。市政府在掌握初步的资料之后，全案已移送检方来侦办。实际来到这两间两品甲食品厂，两间业者拢大个是来发冤枉，强调这批冷冻的卵汁是接受农业部以及中央畜产会委托执行加工的专案。对方互因的标签建本顶悬的产地都是写台湾，因为无处理过进口卵，搁特别问产地标示的问题。严格对方甲因讲，处理做卵汁都符合实质的转型，所以就照建本将产地标示台湾。确实是农业部叫我们做的没有错嘛，哈。对啊。好。上面写的啊。我们有声明稿，你可以拍。农业部承认所失，强调原本了准会当照进口货物原产地认定的标准，认定做实质的转型。严格切为和卫福部确认应该标示原产地。这次在法规认知有落差的部分，我想我们农业部责无旁贷，应该对畜产会的督导要再继续强化精进。农业部会室里强调两接拢无流入市面，代理部长陈俊贵嘛讲关于产地部分，绝对无要求业者做卡手。我们发布新闻稿来做宣告，政府绝对没有作假。面对记者，陈俊贵是赶紧就车，也不过敢若是坐唔到车，只好换车来离开。即卖台中两间业者也是因为违反食安法去防疫送地检，立委刘世芳建议会当提双方通联的证据，申请行政救济，撤销罚单。Hello， 我是林仙怡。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